00后在家做外贸，利用信息茬闷生发财，教你怎么玩。假如你是做珠宝出口的，国内拿货才12块，挂到老外市场13刀99是1块，这差价你不心动吗？我们在 Facebook 找到做珠宝的公开小组，这些不就是对珠宝有需求的用户吗？如何转换成为自己的客户呢？只需要复制这个链接，粘贴到这里，才几秒的时间，对珠宝感兴趣的就全抓取出来了。最后通过 Facebook 自动推送产品信息给他们，客户不就来了吗？